你的小故事，我的大新闻，欢迎收看 PEPPLE 公民新闻报。全国身心障碍国民运动会今年在南投盛大展开，共有2100位身障运动员前来参与，每位选手都卯足全力突破身体的限制，向大众展现运动的无限可能。2013年全国身心障碍国民运动会在南投市盛大举行，来自全省21个县市2100多位选手齐聚一堂，展开为期4天的竞赛活动。此次竞赛项目包括田径、游泳、篮球、马铃球、轮椅、网球等多项竞赛。他们以坚定的信念和不屈不挠的精神，向我们展示了运动的无限可能。田径场上，选手们拼尽全力，创造了一个又一个惊人的纪录。现场屡屡出现感人的画面，观众们也积极参与其中，为选手们加油打气。那你比较喜欢的项目是哪个项目呢？100公，因为100公的距离短，然后可以挑战速度。轮椅网球队的选手们展现了惊人的速度和敏捷，他们的配合无间和战术运用令人叹为观止。就是打网球，它是属于比较困难的运动，然后就是因为越困难，所以当你解锁的时候，你就觉得很开心。如果你有抓到技巧，其实是很轻松的，因为运动轮椅它很好推，所以很好驾驭。身心障碍国民运动会不仅是一场竞技比赛，更是一个展示生命力和勇气的平台，让我们重新认识、尊重和支持身心障碍者的机会。桃园大溪的妇女成长协会举办新住民交流活动，邀请新住民妇女们带来自己家乡的舞蹈和美食，让民众认识不同国家的风俗民情，打造友善和共融的多元文化社会。大溪妇女成长协会为使大众理解新住民的境遇，打造共融兼共融的多元文化社会，在大溪天目篮球场办理新住民交流活动，现场有印尼舞蹈表演、服装体验、手部彩绘，还有精彩的闯关活动。那你觉得台湾跟印尼最大的不同？生活步调会比较慢一点，台湾比较快一点。然后就是，如果对我们妇女的话，我觉得在台湾比较好，比较保障。来自不同国家的新住民在台湾组成家庭，带来家乡文化美食，让我们的社会有了更多元的风貌。参加这个活动可以让我们了解异国的风情，他们的文化。因为其实台湾就是一个多元种族文化激荡的地方，所以呢，我们用更包容的心来接纳各种文化，互相学习，融合出来，创造出来，激荡出来的文化，未来就是在全世界最有竞争力的台湾文化。在台湾的新住民拥有多元文化背景优势，把自身经验及创意转为实际行动，必能展现文化新浪潮，让整个台湾社会就像一个地球村。